大家先点菜，坐来吃饭，再等慢慢来培养感情啊。哎，你点的哦，你最主。阿伯，听讲你在找小春的爸爸。是啊，也不过真可惜，到今嘛拢无消息。董事长，你万一甲阮倒找，阮都用真感激啊。啊，消息是十几年的人，本来都无遐尼简单就找到。爸，你人实在真好呢，咱盛发阁会当跨足征信业啊。小春，我敢若知影恁爸叫啥物名，还阁有看过伊的相片，拄好你伫遮，你敢能加讲一寡甲伊有关系的代志，譬如讲有啥物习惯，还是伊的身上有啥物特征？我从来毋捌看过我的爸爸，所以我对伊无啥了解。我敢那会记，我妈有讲过，我爸伊上介意食。你想要啉啥物茶？哦，普洱好啊。嗯。小春，所以你讲你自己出事，你都唔捌看过恁爸爸。是啊，我未出事，伊就失踪啊。其实我嘛会当斗三工找呢，我熟悉的人哦，未免大爷讲较少呢。你即摆是从刚有恁爸爸的相片啊？我有阮爸甲阮妈做伙翕的相片。姚母啊，我想先食饭啦，食饱了后才来处理。大嫂啊，只是看相片呢，我要紧啊。这是进前建案的结构，要有诶观赏哦，要整理，所以得麻烦协理，你把这个图纸拢找出来。这里底有五个旧建案。对啊，这稍微注意等观赏，搁牛挑，五个图纸拢爱找出来。这里底加加起来上无有千外张的图纸呢。哎呦，协理，你这就 pro 了呢，这样清楚。这是新案要来做参考的，所以一项拢袂用漏交去。啊，这旧的图纸，离迄仓库离公司差不多一点钟，所以协理你会当坐车过。啊，这车钱哦会当报公销。啊，地址在遮啦。好，那安尼敢我一个人去就好。对啦，啊因为哦，迄公司大家拢家己的工课，啊这工课哦，佫这么紧急，就麻烦协理啊。好，我马上来给处理。阿弟啊，阿姨村公淡薄乱，你伫遐洗脸呢？无听到？你袂用怪我哦，无提起。应该介绍恁熟识的啦，啊，恁嘛知啊，我囡仔拄到一个，伊爱在厝内顾囡仔啦。正辉迄个想讲的，伊生后生，而且打大只，啊，即摆应该嘛二十八岁。小春二十七岁。
原来小春啊，啊你厝内面搁有啥物亲人啊？我阿哥啊，搁我妈。安尼倒起来，振辉的后生就是小春的哥哥。是讲振辉无讲，伊搁有另外一个囡仔，敢讲伊唔知影？啊，是讲真正拄啊好，只是共名共姓。应该就是这样，别这样讲啦，拄只我都应该为电管开始吹啊。你完了，倒数掉，我啊，我卡就疼的，小兄啊，先听个，倒数掉，你搞要紧，我无代志，小春受伤啊，应该扶起上病院去，是，谢你啊，来，谢你，谢你啊，谢。小春，你不是今日头一天上班，啊哪会受伤啊？啊而且，阁是本当处长送你回来。妈，其实阿伯伊是冠杰的爸爸。我离开顺发以后，冠杰伊就邀请我去大捷建设上班，啊我认为这是一个真好的机会，所以迄天冠杰讲要。到三天就是，是啊，啊，你哪会拢无讲？我阁特别甲你问呢，因为江小姐，这就是阮冠杰唔对啦。一个查甫囡仔要交女朋友，拢无好好介绍家己的家庭背景，这是伊唔知礼数。回去哦，我一定好好教训阮冠杰。唔是啦，阿伯，是我家己误会，甲冠杰无关系。阿伯是安尼啦。因为我妈伊甲顺发的董事长夫人有一挂过节，啊，你甲董事长阁是关系足好诶，所以我甲冠杰做伙，我惊我妈会操烦，我才一直无讲。阿伯，妈，歹势啦。原来是安尼哦，全部拢牵做伙啊。小春顾虑的肉无唔对，我确实会操烦。我甲孙丽芳发生遐尼多代志，也唔知影本当处长会安怎想。小春啊，既然你拢讲出嘴啊，安尼阿伯嘛有一句话想要讲。对今日开始，你甲冠杰两个人做恁放心，好好交往，无需要管阮顶一恩的代志。江小姐，算我大叔大姨替你讲啦。确实啦，我甲阮大兄周胜强，甚至是孙丽芳，甲你受一挂交叉，啊，搁我的太太素月，甲你嘛一挂误会。啊，不过这拢无应该变成是下一代的负担啦。啊，少年人谈恋爱应该是要欢欢喜喜，所以咱顶一恩的代志都甲咱只为止，你看啥款？既然本当处长拢安尼讲啊，当然嘛好啊。来，小春，月哥来了。我先来，谢你。小春，你到底是安怎受伤的啊？我都家己伫咧仓库整理物件，无细日去用着啦。哦，那遐尔无细日啦。Kevin， 你可袂甲小春回去哩？春姐哩，是嘞啦。我甲你讲哦，你上好是求神拜佛哦，求小春的脚无代志，啊那无。我是放你的皮啊！是。哎，张处长，你莫怪伊啦，是我家己无细致，而且搁还多谢阿伯，你及时出来救我。江小姐，歹势啦，
小姐的下手人不知道轻重啦，现在给了工作给小春啦。啊，咱双方家长头一件见面是伫这款情形下，我真个感觉足歹势。啊，不过我保证，哦，今朝对袂安尼啦。无代志啦，无代志啦。啊，小春人无代志就好啊。而且我搁要甲你说多谢，多谢本当处长，你给小春遐尼紧投新的头路啊。无怪你透早出来的时阵就满面春风哦。搁我袂替我好好介绍这位，应该是小春的哥哥吼。是，本堂主长你好，我叫陈志伟啦。想袂到本堂主长就了解阮家的。无啦，就小春这样优秀的员工，会当来阮公司啊，搁甲搁我关系较好，就我当然是要特别照顾嘛。对啦，江小姐。我听讲你有在找小春的爸爸。歹势啦，我唔是挑工想要探听领导的事事啦，是昨咧食饭的时阵，冠杰有讲起，而且阮大兄周胜强伊嘛有咧倒找。我想讲咱即摆嘛应该算是家己人啊，我嘛想要尽一寡心力，大家都做伙找嘛吼。是啦，加一个人出劳，都加一份希望。多谢本堂处长愿意斗相共。啊，是因为小春讲伊从来拢唔捌看过因爸爸，会当提供的这个线索有限，我就直接问啊。因为小春讲因爸爸是二十几年前失踪的，所以我就想要问看，明仔讲较正确的，差不多几年前啊？二十八年前。二十八年前。迄个时阵，阮自卫才倒坐，小春还佫伫我的腹肚内底。我先生讲要甲伊的两个结拜兄弟出国去做生意，不过伊惊我烦恼，拢唔肯甲我讲是要去倒位。想袂到这一出门，就无消无息啊。那呢，请问你先生伊叫什么名？伊叫陈静辉。因真正是静辉的母子。二十八年已经过去了，我是无抱着希望。啊，不过阮妈伊一直相信阮爸一定还阁活在这个世间，因为伊是有啥物代志，所以才无爱倒转来。伊妈一直相信，总有一天，阮爸一定会倒来跟阮一家团圆。真会永远拢袂转来啊！啊，不过我免他讲话出嘴，搁较安怎讲？当当年拢是我对不起真会。阿伯，歹势啦，我妈若是讲到我爸的代志，伊就会足艰苦的。今仔日是不是咱讲到这就好？其他我爸的消息，我找时间再问我妈，我再跟你讲。江小姐，是的，主要给你重新，不过我不应该问的。没啦，本堂处长，还是我较失礼啦，歹势。锦辉，我找到你的母子，不对，这是你在天之灵，将伊寄托给我，对无？你无怨叹我，我将这个重要的责任来交给我。我一定会将伊当作是家己厝内面的人，好好照顾。你做你放心。